今夏觉得自己睡了入冬以来第一个温暖舒适的觉。天亮的时候，被窝里还是暖烘烘的，手脚也不像往常那样冰冷，就是觉得好像有点咕得慌。咕得慌，他顿时清醒了5、6分，睁开眼，狐疑打量着眼前的环境。自己像个小婴儿一般被陆毅搂在怀里，他的手掌附着他的手背，而他的手背贴着他的腹，他盖在同一条被子上，他的腿都搁在他的腿上，场面怎一个正经了得。醒了，陆毅却只是淡淡开口，将手臂抽出来，活动活动肩胛，沉起的声音略微带了几丝沙哑，却是完全没觉得他们两个这般情形有什么问题。昨天晚上我梦游了吗？今夏有点不可置信，他可从来不知道自己梦游，更何况他们两个从成婚到现在，虽然毫无夫妻之实，但也不是头一次各盖各被同榻而眠了。他可从来没有以这种姿势醒来过。陆毅已经起身，顺手将他的被褥又抓紧了些。你夜里浑身发冷，我抱你过来的。君子坦荡磊落，他没有什么不敢承认的。只是陈建先于自己意识清醒的是不可言说的私欲，他又不愿意吵醒了酣睡的人，睁着眼睛躺着默背了3遍《论语》。好在他醒的也不算太晚，要不然他可能得再背2遍。今夏大窘，他虽然满脑子现代人的意识，可以觉得这样的姿势委实过于亲密了些，甚至此时此刻他都已经起来了，他还能感觉到手心与身侧停留他的温度。不过话说回来，书上说男朋友或者老公最大的用处就是冬天里的人体暖炉，果然诚不欺也。虽然是暖和不少，可是这2天恐怕天气会更冷。你没有其他的事儿，就别出屋了。陆毅去打断他的话，仿佛只是无关紧要的在交代。我今日给宫里去封信，让人送一些补气养血的药材来。话刚说完，人就出去了，刘金夏一脸呆愣的傻在原处。有了第一次，第2天金夏再看到自己是在陆毅怀里醒来时，表情就淡定多了，只是脸上还有些红，讪讪的说了一句：那个，你受累啊。其实也不是他主动窝进去的，他才是主动的那一个。陆毅也只是平淡如常，无妨。宫里的药材也来得很快，随同而来的还有熟悉的孟太医，说是皇后娘娘放心不下，特地命他来给3皇子妃诊个脉，好对症用药，好生调理。今夏默然，多少能够明白皇后不光是担心他怕不怕冷，更多的是担心他成婚都1年半多了还毫无动静。天知道，他们压根什么事都没有做过，他要是来怀孕，那就真成了圣母玛利亚了。又是眼看着这段时间宫里又送炭盆又是送药材，陆随和陆凌也各自带了信来，表面上看来好像是皇宫对他们的防备松懈了许多，但是半分接触解脱的迹象也没有。金夏看着夕照端上那碗苦哈哈的药汁，妄图转移陆毅的视线。父皇还没有消气吗？陆毅压根不为所动，把药喝了。我又没生病，逃脱不过就开始耍赖。中药这种东西嘛，真是人神共愤的难喝，他光是闻到味儿就有些想吐。孟太医说你体质虚寒，所以每到冬天才会手足发冷，现下你年纪还小，好生调理一段时间并会好转许多，起码冬天没有那么难受。这不是还有你吗？他脱口而出。不怕。他说话的时候，眉眼和唇角都弯起了好看的弧度，2个眼睛像月牙一样，唇边还漾起了浅浅的梨涡，明艳灿烂的笑容晃得他有些失神。怎么，神体暖炉要歇业了呀？为了不喝药，他倒是什么话都敢说。陆毅伸手在碗壁上出了出温度，绷着为数不多的坚持。良药苦口，你这个人简直是铁石心肠。金夏逃脱不过，
捏着鼻子喝完那碗药，手忙脚乱地从碟子里抓了一把蜜饯往嘴里塞。你慢点。他实在有些忍不住笑，抬手用指腹抹去他唇边的药汁，也不怕噎着。大约是口中太苦，苦的他也忘了这样的动作有些亲密过甚。他口中嚼着蜜饯，语言不详，只要我把甜的吃快点，苦味就追不上我。我怕我再慢点，我真的会吐。真的这么苦吗？真的。今夏斩钉截铁的一脸苦大仇深。不信你试试。这女子治疗体寒、补血养气的药，她怎么能喝呀？陆毅不免尴尬，方才在他唇边停留片刻的手也收了回去，背在身后。既是这样，那就不用喝了，是不是？那就喝完这半个月，再让孟大夫看看。尽管这个正旦是在北离宫里过的，但是没有礼数繁荣的祭祀和宫宴，想见的不想见的通通都不用见。今夏也有的逍遥自在的过了一个无人打扰的年。大概是由于苦药和人体暖炉的双重作用，他的体寒之症也好了许多，起码不会一脱离手炉便手脚冰冷，半夜也不会再被自己给冻醒。但是说到一半便往旁边被窝里蹲的动作倒是越来越熟练了。到后来，陆毅干脆连被子都不分他盖了，说是反正到半夜也是没用的。听起来挺有道理的样子，竟然无法反驳。等到过了3九，冬雪初融，今夏找了一个天气晴好的上午，一个人跑到后山，说是要趁着春天多种些菜。陆毅在书房里回了几封密信，想着这1年来他在北离宫已经将前后左右的山头都走熟了，也就只让文离跟着他过去了。可是不过才半个时辰，人就被文离背着回来，半昏不醒。殿下，夫人在后山被蛇给咬了，奴婢看着那蛇有毒，已经给夫人放了药，但恐怕还得找一些驱毒疗伤的药来。北离宫不比皇城，没有太医驻守。今夏沉着脸从他背上将金夏抱过来，又喊了息帐，3步并作2步的跨进卧房，将他安置在床榻上。他的足袜已经被褪下，露出鲜白银白的小腿来，狡猾的毒蛇口印清晰可见，伤口周围还有文英用手挤压放血后留的指印。因为伤口虽深但小，血流的速度有限，伤口周围有隐隐发黑的趋势。匕首，陆毅伸手接过文英递过的匕首之后，就直接在那伤口旁边划了一道。今夏疼的整个人都差点弹起来，脚踝上更是血染一片。陆毅眼疾手快地按住他，将他半个人揽在自己的怀里，挡住他的视线。乖，别去看，是我手太重，等我好了，让你也划我一刀。今夏本是因为中毒有些昏迷，被他猛地这么一刀又疼醒，现下迷迷糊糊昏昏沉沉的，有些混沌地嘟囔着，哪有你这样用刀的，不是都用嘴吸吗？电视剧是不是又骗他了？还是这个人压根就是借故使坏，对他下狠手的？怎么这么疼啊？还有人在挤那个伤口。今夏一时半会儿也没听出他这乱七八糟的话是什么意思，只能实话实说。这样最快，若是毒性再继续蔓延，你不死也会废一条腿。想必是山林之中的毒蛇，经过了整个冬天的冬眠，刚刚爬起来，见着活物便死咬了一口。西诏急切道：殿下，致使的毒伤不能只靠放血，奴婢在后山山顶见过有种草药，有解毒驱毒的疗效，奴婢这就摘来给夫人敷上。等等，陆毅喝住他，将今夏缓缓地放到靠枕上。你脚程没我快，你将那草药的样子以及长在哪儿告诉我。在彻底昏迷过去的最后一瞬间，今夏看到他火急火燎地奔出门去，背影似乎透着他从未见过的慌。再醒过来的时候，外面天色还是很亮，屋里似乎只有西诏一个人守着。今夏觉得有些口干舌燥，动动嘴唇，只说了一声水字。西诏赶紧起身给他倒了杯水，
又扶持他喝下。您总算是醒了，从昨天下午开始，你就一直在发高烧，殿下守了你整整1天1夜呢，刚走开一小会儿，他居然睡了这么久。殿下称坐起来，他一直守着我，一步都没走。谢照帮他把靠枕放好，你高烧的时候还闹呢，一会儿哭一会儿笑的。殿下哄你的时候，你还咬了他一口。我咬？他震惊反问，我咬他哪儿了？不会是像电视里演的那样，他昏迷喝不了药，所以他用嘴喂，然后他咬了他一口吧？这儿，谢照自然不知道，他的脑洞已经跑到奇怪的地方去，指着自己的虎口比划了一下。可是使劲了，奴婢看着都疼。可是殿下连眉毛都没有皱一下，只是继续拍你的背，继续哄。话音刚落，陆毅从门外走进来，看他已经坐起，快走2步落到床边。醒了，感觉好点没有？腿还疼吗？说着话，他的手掌便已经贴到了额头。动作间，殿下看到他虎口的伤，又将他的拉了下来，虎口处一圈牙印深得见红，他没来由的有些心痛，鼻头泛起酸涩。你是不是傻呀？怎么我咬你，你都不脱手的？我划你那刀比这个深多了。陆毅反手将他的小手握住，目光对上他的。是我不好，这后身的积血刚化，想必是有不少刚出笼的蛇虫，我不该同你一个人去的。他又看了一眼那处已经包扎好的伤处，声音也沉缓了下来。若是你有个3长2短的，我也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他的眼睛里盛满了自责与怜惜，更有着浓浓的心疼与温柔。剑下凝视他半晌，突然一头扎进他的怀里，哽咽着开口：真的吓死我了，我从来没有见过那么大的蛇，它还咬我，疼死了。好了，没事了。陆毅轻轻抚着他的背，我已经让人把后身所有的蛇都给清理了，不会让那些东西伤着你了。他的声音带着鼻腔，重重的了一声。这是他第一次毫无保留的依赖一个人，想要躲在他的怀抱里，就只需要放声哭泣的自己。